将一代歌神张学友逼到自证清白，连央视都被迫删除视频，这些网友到底有多让人无语？前不久，在庆祝香港回归25周年时，张学友也出镜表达了自己的感想，然而只因他在视频中没有使用回归和祖国等词语，就遭到了不少网友的网暴。由于负面评论太多，迫不得已之下，央视也只好删除了这段视频，反而让黑粉有了更多可乘之机。于是此后张学友不得不出面道歉，甚至还卑微地自称为蚁民，将一代天王逼到这个地步，只能说这届网友还真是优秀。事实上，作为一个如假包换的天津人，张学友无论如何也不该传出不爱国的绯闻。2002年回到家乡时，张学友一下飞机便在机场搜寻与自己长相相似的面孔，因为在他心中天津人有着独特的亲切形象，他还特意从家乡塘沽带走了独有的水和泥土，可见他对家乡的感情有多深。而身上流着耿都的血液，张学友对内地的感情也从来都不一般。早在香港回归之前的1993年，张学友就曾与一众港星一起参加了在人民大会堂举办的减灾扶贫创明天义演。1991年华东水灾发生时，张学友在内的一众港星还为此募集了1亿元善款。而在1998年的国庆晚会上，张学友更是担任了国歌的领唱，台下与他一起演唱的还有霍英东老先生这样的国之功骨。不管是2008年奥运会，还是今年举办的冬奥会，张学友都以他独特的身份亮相，重要场合从不缺席。当年被日本记者提问如何看待香港回归问题，张学友也是立刻回怼，表明自己的中国人立场。汶川地震捐款500万，武汉疫情时期更是被网友爆出捐款5000万，这里的每一条线索几乎都能表达张学友的爱国心。好在得知歌神受了委屈，一众官方号也火速出面为他发声，央视六公主也在第一时间发布了一条张学友为冬奥会录制歌曲时的视频，连傲娇的六公主都看不下去了，可见黑粉们有多过分。爱国不是挂在嘴边，而张学友也完全经得起大家的考验，毕竟他可是协助过警方抓捕数十位逃犯的警界卧底，没有一个逃犯能逃得过张学友的任何一场演唱会。2018年，张学友在合肥站演唱会上一连批发了9名逃犯，成功完成了一年的 KPI。在此之前，警方就已经在张学友的演唱会上抓到了20多名逃犯。2017年6月，警方就曾抓到了一名用无人机观看张学友演唱会的歌迷。彼时他因为买不到票便出此下策，没想到演唱会还没完，警察叔叔便来到了他身边。然而没想到的是，这也成了张学友开启逃犯克星生涯的开端。2018年4月，作为卧底侦探的张学友到南昌开演唱会，几万观众的聚集再次引起了警察叔叔们的注意，于是在茫茫人海当中再次为张学友贡献了一枚 KPI。 从此之后，张学友卧底侦探的身份就藏不住了，不少逃犯本想到演唱会上碰碰运气，没想到却成了张学友克星人设的炮灰。于是当看到自己的赫赫战绩时，就连张学友本人都忍不住为自己谦虚起来。对，其实每次表演的时候，进场的观众起码有很多时候都有3-4万的观众，那你那么多人里面，所以按比例来讲其实也不算多了。自此之后，张学友便多了一个与萧敬腾一样屹立不倒的人设，他也凭一己之力成为了除警察叔叔之外逃犯们最害怕的人，就连央视都忍不住催他赶紧多开演唱会，因为别的明星开演唱会顶多为国家增加消费，张学友却可以凭一己之力为社会治安问题做出贡献。不过能让逃犯们冒着被抓的风险也要去看张学友的演唱会，也足以见得他的魅力有多大。而粉丝们不知道的是，除了经常在演唱会上抓到逃犯之外，张学友的演唱会上还有一个小秘密，那就是无论他的演唱会人气有多火爆，8排26座这个座位永远都不会对外售卖。而对于其中的原因，坊间曾有传闻，据说之前有位身患绝症的粉丝抢到了这个位置，结果最终却因故离世，没有机会到达现场。于是当张学友了解到这件事儿之后，便决定要将这个座位永久为这位粉丝保留。而在得知张学友这个暖心的举动之后，粉丝们也纷纷被这位歌神感动。其实张学友一直都是一个十分宠粉的歌手，他除了有一个逃犯克星的人设之外，还有一个罚款王者的称号。因为几乎每次张学友开演唱会一定会因为超时被罚款，并且一罚就是几十万，但相比于这些身外之物，张学友则更看重粉丝们的开心。也正是因为张学友暖心对待粉丝的方式，才让他在娱乐圈也圈了不少迷弟迷妹。早年陈奕迅在出道时模仿的就是张学友的唱腔和风格，而周杰伦也曾霸道地表示，
女友除了自己的歌就只能听张学友的歌，舒淇更是把他当作梦中情人，还梦到和他一起牵手逛街。不过尽管张学友人缘极好，但他却只对罗美薇一人流露深情。三年换21个菲佣，被列入雇主黑名单。洁癖到变态的罗美薇为何还能被张学友独宠35年？港媒曾爆料，罗美薇因为对家里菲佣的故意找茬而被家政公司列入黑名单当中，更是在生下孩子后的3年间连续更换了21个菲佣。罗美薇的这番操作也为多年来从无黑料的张学友贡献出了唯一败笔。不过尽管罗美薇因为洁癖出名，张学友却从未对妻子发出任何的不满。当外界对罗美薇饱受质疑时，她便立即化身宠妻狂魔，单眼皮、厚嘴唇。罗美薇在一众港风玉女盛行的年代，长相并不算出众，然而相比于其他女明星，罗美薇却胜在有一个好背景。干爹何其昌是嘉禾电影的创始人之一，先后培养了李小龙、成龙、洪金宝等明星，另一位干爹邓荣光则是出身香港三大帮派之一，更是与谢贤、沈殿霞等人结拜为兄弟，在香港娱乐圈的地位同样不容小觑。而一度火遍整个亚洲的香港女儿梅艳芳更是罗美薇的干姐姐，有这么多大佬帮助，罗美薇自然不愁在圈内的发展。当年罗美薇拍摄完《开心鬼》系列之后，便在圈内一炮而红，一度与张曼玉、刘嘉玲等女星一起，并成为香港娱乐圈最具潜力的女演员。原本罗美薇的发展会一帆风顺，但没想到却与张学友在一次合作中相识。彼时罗美薇已经是前途灿烂的影视金星，张学友却是18线开外的小歌手，两人的感情一度不被外界看好。但好在罗美薇并没有嫌弃张学友的人气在自己之下，而张学友也从恋爱之后，事业也终于开始有了起色。他的第一张专辑销量就突破了20万张，还拿到了10大中文金曲奖和10大劲歌金曲奖，并且被评为最有前途的新人。不过在事业攀升之际，张学友却不幸赶上了谭张争霸时期，那段时间谭咏麟和张国荣的光芒太过耀眼，导致张学友在乐坛根本找不到自己的位置，有时候去参加商演，甚至还曾被赶下台。于是在事业的打击之下，张学友便整天疯狂买醉，还在一次酒后大闹梅艳芳的生日会，而罗美薇也在这时提出与他分手。他可以陪张学友度过最困难的日子，但是绝不允许他自暴自弃。当看到罗美薇在报纸上发布的分手声明之后，张学友才真正清醒。于是此后他也下定决心对罗美薇不离不弃。不过尽管张学友对罗美薇一片深情，却曾因吴君如的一句话陷入争议。2009年，吴君如曾在一档节目中爆料，张学友在内的3位天王都曾被一位神秘女性集邮过，导致张学友的口碑跌落。然而吴君如的这番话却没什么证据。他也曾再次出面为张学友澄清，不过不可避免的是，这场风波还是为张学友带来了巨大的影响。其实不管是在感情上还是在国家立场上，张学友一直都经得起网友们的考验，也正因此他才能被称之为一代天王。